这个就是咱们电视机的内部结构。想要学习这个电视机维修啊，其实非常简单，只要你掌握了这个里边的它主要的几个电压，它的一个工作顺序，你也可以判断出它的问题出现在哪里。现在给大家介绍一下这里边几块电路板它的作用。这一块是电源板，它负责整个电视机的供电；这一块是恒流板，它是负责点亮灯条；这边一块是主板，负责咱们整个电视机的运行；这个是逻辑板，负责给频匹配能够识别的图像信号。但是这样的分体电路板也有可能几块合并在一起比如说最常见的这个恒流板跟电源板，它是集中在一起的。那么就像这一种，我们不光有这个电源线这个输出口，还有一个小接口，那么有这边一个电路，这个就是插接灯条的地方。那么这一块电路板它就相当于就没有这一块恒流板了，那么恒流板就在这个上面。还有更集中的，那像这种的电路板，那它的电源板、恒流板以及主板全部3块集中在一起的，那么这种坏了我们更简单，我们只需要更换一块电路板就能解决问题。但是这种多块的它稍微还复杂一点。现在咱们就把这种多块的分体电路板它的工作顺序一起来讲一下。第一步啊，这个电源板它达到220伏的供电之后，它又会进入待机工作状态，会一直给主板提供一个待机的电压。这个电压具体是多少伏的，它每个机型它都不同，咱们可以根据电源板旁边的这个电压输出接口里边的标识来确定。一般的这个地方标注的都有，我们就按最低的这个电压来确定。比如说最低的是 3.3 伏，那这个待机电压就是 3.3 伏。如果是5伏或者12伏，那最低的一个它就是待机电压。这个时候我们用弯表来测量这个电压，如果没有，我们就更换电源板；如果有这个电压，我们看这边指示灯，如果指示灯不亮，那就是主板的问题；如果指示灯正常亮了，像咱们这个机子亮了，这个时候我们按开机键或者是按遥控器看它有没有反应，如果没有任何反应，那说明是咱们主板的问题；如果按了之后有反应，这个时候我们要检测主板给电源板的一个开机信号。那么这个开机信号在这个地方一般的它是有字母标注的，如果你不认识这些字母也没关系，我把这张图放在视频的最后，大家可以截屏保存。这个电压大部分在2到5伏之间，如果开机之后主板有给这个电源板发送开机信号，那说明咱们的主板大概率是没有问题的。这个时候就要看这块电源板它的各路输出是否正常了。如果其余的电压输出不正常，那就说明是咱们电源板的问题，更换这块电源板就可以解决。如果各路电压输出都正常的，依然是黑屏故障，那这个时候我们需要确定的是背光有没有点亮。我们可以用手敲击屏幕，如果没有任何的反应，大概率是灯条损坏，我们更换里边灯条是可以解决的。如果我们敲击屏幕有白光闪烁，那说明电视机液晶屏没有正常工作。这种问题我们重点要检查的就是逻辑板和屏幕了。这个时候可以通过测量逻辑板上的5大电压，那分别就是这个逻辑板的供电，还有就是给屏幕的 VGH 开启电压，还有 VGL 屏关闭电压，还有一个是 VCOM 屏公共基准电压，还有一个就是 VDD 了，屏幕的驱动电压。通过测量这几个电压来判定是逻辑板的问题还是屏幕的问题。只要你学会了以上关键点的电压检测，那么维修电视机也会变得非常的轻松。